新的歌曲有许多。他来不及过来给你送票了，让我帮他送一下。听懂。你可千万不要误会啊！要不是他真的求了我很多遍，我真的不会来。你自己看吧。哎。看到我登录了？对啊，我看你一直在线上。他可能之前登录忘下了吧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又更新什么了？发了你。发了我。你可以说给我听点。你可以回去听回放。那你为什么发了，不能现在说给我听？我先听会放总。等一下。冯叔，我是王老师。张太孙律师。D'accord。Ça fait combien？ 10 euros。OK。D'accord。Merci。De rien。现在跟你说了吗？对不起啊。上次的事情我想了想，如果换作是我的话，我也会生气。过去的事咱们就不说了，还有下次吗？没有了。怎么买这么大？放在家里好看。噔噔噔噔噔噔噔。要拉手风琴吗？做出那样的事儿呢？你做什么了呀？啊！你个杳无心的女的，说好过去的，结果你害我丢人。哎，我怎么就让你丢人了？
看看这些花啊，多漂亮呀！嗯，挺贵呢。好看，美。和好了就好，和好了就好。你跟我讲讲，他都跟你说什么了？你怎么和好的？你给我讲一下过程。脸红，不会唐明轩亲你了吧？都怪你知道吗？莫非？太可怕了！你怎么嘲笑我呢？和好了就好啊！我要不然总担心我回国以后心里总挂记着这事儿呢。就是你就嘲笑我吧。哎呦，你看看你前几天那死样，现在可好了啊，有精神了。手机，谁给你发的？看一眼。行行行行行，你自己在那儿甜蜜吧，啊！哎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飞到小角落。今天呢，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个好消息，就是我和唐明轩先生恋爱了。之前一直没有跟大家说呢，实在是没有想好。坦白讲呢，一开始其实我对这段感情不是特别的确定，毕竟我们两个人完全不一样，生活环境呢也天差地别的。对，不过这些都没有关系，最近发生的事情让我更加确定了自己的心意。我喜欢他，我想和他在一起，无论遇到什么样的困难，我都不会动摇的。今天本来是和多多一起去看展的，他跟我说票都买好了，可是他没来，唐先生却来了。喂。喂，唐总你好。啊，今天下午有没有时间呀？哦，最近都比较忙啊，怎么了？哦，这样啊。哎，我本来想问问你，有没有时间，愿意下午跟莫非去看个艺术展？要是你没时间的话，那算了吧，我问问方笑鱼。哎，我刚想了一下，下午那事儿好像不太重要，我看看。能不能想办法挪一下？那我一会儿把地址跟时间发到您手机上。行，谢谢你。经过今天的事情呢，我想清楚了一件事。虽然我和唐明轩先生有很多的不同和差异，可是我们两个人还是相爱了，所以以后无论面对什么样的困难，我们都会勇敢地去面对的。想看到你的笑容，许多人来了又走，我要做你的
会害怕，跟着我大步。唐启仁，你看你儿子做的好事儿。我最最爱的你呀，你是我最昂贵的奢求，不管地球怎么样转动。